究竟猪肉、雪莲子、菜脯还有皮丝的肉粽用料丰富，一颗竟然只要10元。隐身市场的这间肉粽老店，40年来不曾涨价。掌心大的肉粽，汆烫之后再蒸，米粒香气十足，软中带 Q。很多老客人一次就是买20颗起跳。 我买伊长妹这济，我买第2抓。我买到我妈妈家，我妈妈讲赞，再去买。10块钱而已啊，一个10块，我买一串就200块，大家都说好吃，我连续买4天了。这个年头竟然还有一颗只要10元的肉粽，别小看这颗掌心大的肉粽，里头可是真材实料，猪肉、雪莲子、菜脯和皮丝，丰富内馅或者糯米香气，层层堆叠的迷人滋味，加上佛心价格，让客人一吃上瘾，一买就是好几10颗。很喜欢吃，我大概每个礼拜都会来买。那你今天买多少颗？50颗。我们是在地人，我们都知道啊，这家很有名，而且很好吃。你愿意买很多其他家，你会觉得还是这家比较好吃。接下来，来啊，我块肉粽咱10颗，肉粽呀，要偌济？让人流连忘返的肉粽，隐身在彰化园林的市场内，人称杨妈妈的施碧莲，40年前为了养家，开始卖粽子，设计只用1片粽叶包成的小巧肉粽。当初是讲，剥较大粒，囡仔拢食袂了啊，囡仔食袂完啊，所以就剥较细粒的，卖较俗的。从较早就拢卖10块，30、40年就拢卖10块，卖到这个，难免起来，大家拢食会起啊，较好啦。 40年来从不涨价，虽然价格亲民，但是用料一点也不含糊。杨妈妈的儿子杨长成原本是面包师傅，在亲情的呼唤下，延续这份家的味道。他承袭妈妈的坚持，要让猪肉内馅入味，先用冰糖、2砂和红糖细火慢炒糖色，带出浓浓香气。炒这个焦糖的作用，就是要让这个肉全部都沾上这个焦糖的颜色，而且这个焦糖本身有焦糖香味，很香。每天新鲜的温体猪肉，淋上酱油、米酒和家传卤汁，翻炒之间香味四溢，再拌进咸香菜脯，增添脆度。这锅馅料的成败就在火候拿捏，火太大，焦味上升，便功亏一篑。我来这边学这个10年，我妈才让我碰。 在旁边看了10年，边观察边学习，用时间和耐心掌握到的火候功夫，不光是馅料，另一个关键的香气来源还有炒米。杨长成选用2年以上的长糯米。这10块钱的东西哈，你要去抓好它的成本，都有一套 SOP。比如说你今天多少米配多少肉，那是固定的。 只要我活得下去，只要我能好好把成本控制住的话，我就不涨价。那是我妈妈给我的一个承诺。不靠涨价支撑利润，靠着精准掌控成本和薄利多销的方式，加上一群经验老道的100岁闺蜜团，岁月磨练出的矫健身手，平均每20秒包好1颗粽子，一天合力包出2500颗。大家拢80外岁，都拢安尼，有一个工课做就好啦。 算无通等偌济啦，都一工课做安尼。肉粽安尼包1粒1块，所以酱油1粒1块，猪肉粉1块，送官嘛爱钱，拢1块1块，一人赚1块尔。哦，内底我目上紧的，头家年就比我较晚。伊开始做我就办法啦。啊，就是爱包个水啊，你像安尼对无？啊，用个蘸，油蘸，安尼包起来才会水。 不同于北部粽和南部粽的做法，这里的中部粽得先汆烫再蒸熟。北部粽是，伊是米个吹熟再包，咱这是爱个三个伊这米心再炒，或者内底青米水无水。我们中部粽就是你看起来烂糊糊，它吃起来是颗粒分明。姜啊，米心透啊，米心透才好吃啊。所以你今天买多少颗？ 不多啦，40颗而已。你好，杨你要吃啥？一盒哈，好60。杨妈妈不只卖1颗10元的铜板肉粽，连亲手做的藕粿一样只卖10元。你卖肉粽就一定要加藕粿啊，不干咱肉粽，干咱肉粽要咱生活。你这蚵仔拢在拣啊，这蚵仔无水，
无水就该袂送啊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再送。安尼这规条都搁甲2个钟，安尼较袂强强。无你吹开你按切无好无，吹开这个蚵安尼落去，哦，所以这就爱搁2落安尼。杨妈妈特别讲求口感，她做的藕桂不用做成细丝的芋头丝，而是大方包进完整芋头块，才能尝到芋头的松绵和香醇。这个也是料很足，就是芋头是蛮大块的，就是都一块一块，你看得到，咬下去你就吃得到芋头的味道。算无真好赚啦，啊是我卖了钱安尼啦，啊都无要紧啦，囡仔都。拢伫我身边来足乖，兄弟姊妹足合作的。我敢若这点我都好满意啦。价廉却不失讲究，每一口都藏有满满心意与坚持，让客人用铜板价就能吃得饱足。蒸汽氤氲中飘散的糯米香，简单却记忆深刻。新竹鹿寮坑的皇家伙房是一个100年以上的客家三合院聚落，每到端午节就会飘出阵阵粽香，菜脯、香菇、猪脚肉分别爆香再包起来，大灶柴烧蒸过的米香是在地人最难忘的家乡味。来啊，我们见好了，来啊！哎，来标那边30位来标。刚蒸好的客家粽，浓郁的竹叶香气扑鼻而来，吸收内馅卤汁与香气的糯米粒粒分明，不用沾酱，口感就丰富多层次。经过分别爆香的配料，各有独特的香气，完全不会抢味。虽然没有山珍海味，但却有着客家人最朴实真挚的滋味。香啊，对啊 ，Q， 这 Q， 好吃好吃好吃，啊。呀，中啊，保安那讲来保安台讲的话，还质量讲咯，你们讲好吃了。让人赞不绝口的古早味肉粽，来自新竹鹿寮坑的皇家伙房。这是一个拥有100年历史的客家聚落，这里还保有几乎失传的大灶柴烧蒸米，以及全台唯一用竹笋壳来包粽。这独有的浓郁粽香，并非1年4季都能品尝，只有端午节前预定才吃得到。这爆香等一下分开，更加像冲下冷冲下，香味有别到。所以讲，那保养它中的哈，那规日的内面啦。备料啊，菜脯、猪脚肉、香菇不同的内馅要分开炒，才能凸显出各自的香气。保中啊要用软糯米哈，圆糯米哈，它比较软呐，长糯米会比较硬。除了米的挑选是一门学问之外，皇家还保留传统的大灶柴烧蒸米，从生火开始，把老祖宗的生活经验和智慧一代传给下一代。我们当然是一开始先用竹子嘛，竹材来起火。那等它燃了之后，我们才会加大的木材。有时候就一些杂木，然后如果好一点的话，有龙眼修枝的时候就会有龙眼木，它比较耐烧。那火也会比较温顺，就不会突然间大，突然间小这样子。呀，差不多今日半钟头的，是差不多熟的哈。这些看热来做，因都会吞熟啊，当我买做来的时候吞熟做啊，我们用大灶，味道老瓦斯蒸的味道又不同样啊，因为它有柴的香气啊，我多盆来料啊拌一拌，搅匀啊，小搅它会匀啊，冷的跟米係硬起的哈，它唔好搅，你还会很懂得呀，他的手比较老了，他的笔。阵阵思念的味道，像是牵引着风筝的那条线，换回出外的游子。大家边聊天边嬉闹，粗重的活都不再觉得是件苦差事。来报主了，快叫好了，叫叫，开火了，冇再浪开了，叫叫，聊啊，报的，东安报的，啊，聊就蛤冇报到啊，来，聊表的了，这片呢还有报噶，这片呢还
很小时候是没有包，阿婆不让我包，她说怕浪费，怕掉满地。然后我们就坐在旁边看阿婆在包，然后回来当人家媳妇的时候才开始包粽。拿紧。哦，哎。哦，全够了。全够了条，对不对？啊，把它去。好，妹妹冲开来，你把我西装的按夹。对路寮坑有什么样的感情吗？对这边哦，感情很深诶。我嫁出去，我很爱回来。我每个礼拜我都回来这边，就是对啊，就是旁边啊走一走啊，就觉得很舒服，人情味很浓厚，连外面看不到这种情形啊。从小生长在路寮坑的黄玉金，谈起家乡总有聊不完的话题。他说，这里除了有着无法取代的人情味，生活所需几乎都是自给自足。就像包粽子的粽叶，也是在自家屋后的竹园去捡回来的。你们还摸过对不对？不行摸，它是保育类动物。里面还有几块，真好。好妹子啊，来做个盘后啊。一边走一边仔细的叮咛，男女老少大伙往竹林的方向出发，就像是要去探险。好，上去。哎，小。小心哦，下雨哦。好，那个捡起来。那唔拉唔妈。嗯。你看，落水是不是要用上浮？将爸爸那种，好，那个丢掉，用那种。这一只就是今年刚，大概4月的时候长的。好，清明过后的时候，夏入春雨之后开始长起来。那我们捡的就是它的竹叶、竹壳。我们不能为了方便，像以前小孩子就会把这个拿来摇啊，摇了之后上面就会断掉。哦，这不能摇。不能摇它，不能为了宰而宰，都是捡地上的。那每一年都是这样子，先吃竹笋，然后再来捡竹壳，啊，捡完竹壳这个包粽子。客家人称大山谷为坑，小山谷为窝。早期因为山谷常有许多野鹿，吸引原住民来此狩猎建寮，所以有路寮坑之名。那像现在看到这一个的话，就是这个是我们以前钓猪肉跟鸡肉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刚才像蒸好，蒸好之后呢，穿烫好之后就要把它吊起来让它干。那如果放在旁边的时候，以前家里有狗有猫，怕会去偷吃。所以就会把这个吊起来。去看看有偷忙啊。有嘛？哦，偷嘞，做对嘞。做对是的呀。打叫倒出去啊。来去种哎，好来，大家来去种哎，来。我们是慢慢来，没采补种，没采补种。蒸好的客家粽飘着淡淡的竹叶香，经过大灶柴烧的米粒粒粒分明，搭配分别爆香的菜脯、猪肉、香菇，香气四溢。内馅虽然简单，却有着最淳朴的滋味。兄弟姐妹回来都有好吃，都好像很有成就感，很不错。包歪歪的就是你包的。大口吃，好喝。因为有亲情，有感觉，有朋友，有邻居的味道。大手拉小手，包进了浓浓的人情味与世代传承。一群人因为一起做同一件事，心也紧紧相系。这里的客家粽不仅限量，而且无价。